健康方面的讯息，如果打鼾太厉害的话，当心哦，可能是颈动脉狭窄的关系。国内最新的研究发现，鼾声的频率越高，震动越强，可能会伤害邻近的颈动脉管壁，引发发炎增厚。有一名50岁的男子打鼾打到跟太太分房睡，就医后发现这颈动脉已经轻度硬化了，也提高了冠心病的机会，提高2倍。 睡觉打鼾不是睡得太熟太沉，恐怕真的是种病。先来听听这个声音。鼾声音频高亢又急促，现在研究发现可能会造成颈动脉狭窄，加速动脉硬化。他是因为严重的打鼾来就医。那在临床上面来讲的话，他并没有出现说有呼吸中断啊，他的颈动脉的厚度大概是1.04 mm 左右，那跟平常的0.65左右的这个厚度来讲，它明显的是变厚了。过去知道睡眠呼吸中止容易提高心血管疾病风险，原来声波震动也可能伤害血管管壁。剧烈的震动，或是声波的吸收，或是声音的刺激，然后造成损伤。可能的假设就是，当鼾声在产生所谓的音波震动的时候，它其实会加速颈动脉对胆固醇的吸收，加速吸收的时候，它自然也会先变厚。简单来说，就是鼾声响亮、急促，或像是从喉咙发出的刺耳鼾声，最好都不要小看，尽早治疗才能预防更多疾病发生。记者陈世白、蒋玉琪台北报道。